哎，我也眯眼睛了。难受。啊，这大鸡腿看着真棒啊！他家味儿。那是炭烤的。哦。几点给我发去了？10点半，1个多小时，还得快12点能来吧？哎，这玉米饼也挺火的，咱对面这个。哦。这真挺火，这边也有一个，还在这促销区做一个。现场橙汁西瓜汁。一会儿卖完了，带你们逛一圈坡里大吉，100年大吉。哦。奶酪马齿，我吃这个。不要，我刚摘手套，再戴可戴不上了去。看有听不到老使劲儿。
来了麻糍，不是，俺是研究那个大陆，往北徒步的，他是干培训的。这叫啥玩意儿呢？成家海鲜烩饼。你拿着不着？媳妇儿，我这要辣椒。哎呀，跟我一样干。哎呀，一来了。不要他才能说这个。孩子，你看，孩子你自己找到的，在哪儿？孩子一找到，你看。我买的水果，就买2份凉皮。还有我的。那么高吧，这儿多少钱？没那么高吧？啊，是不是吃螃蟹？那你看那么高吧？来了麻糍，现在口味不全了，看上面选吧。不呀，走走走走。别说我好看，这块我。底下有一个辣的，有一个有一个。来了麻糍，现在口味不太全了，就剩上面这些口味了。蓝莓的、芭乐的，这是开心果的，然后这是蜜瓜、凤梨百香果、抹茶，还有雪糯米。可以双拼。这是蜜瓜，这是凤梨百香果。这个是早上切的，你给你放点底下的，底下的还行。13要哪个？要这个蜜瓜和蓝莓。好。对。
果粉要什么呀？有黄油薄脆、巧克力薄脆、奥利奥、肉松、椰蓉。你要什么肉？巧克力的。巧克力薄脆，好。多少钱？支付宝到账13元。不是原吃呗，抽原月是吧？啊，就这个原。我不用，我不愿吃，我得愿吃的。啊？不是，这样没法吃的。你咱们一天都是发。巧克力薄脆。多少钱？我报吧。这个吗？那怎么还在里面吃饭？一会儿能吃完它吗？不要好的了。那你几点吧？上班儿。几点上班？我要你。快点的啊！别看着，那这些你这个快，好多一会儿。还有边吗？哪个？有啊，还有一小半，1/3。结束了。到了。晚上到我的事，我的鞋。在那儿买吃。吃不吃啊？他吃在你看上面写的。什么样？我也不知道这什么东西。这是奶酪加上水果。就这些东西是吧？对然后把它包起来。对，就跟那个。现在口味不太全了，就剩上面这些味儿了。对，选吧。现在有芭乐、开心果、青提、蜜瓜、凤梨百香果、抹茶、蓝莓。就这几种可以拼，凤梨百香果。可以双拼，可以选俩味儿。我一个要这2个的。啊。然后你呢？那个没有了，那个是预定的。啊，那是一会儿来拿。对。那个薄荷的那是。抹茶。这个和这个。就跟那个雪蜜柠檬似的。对，类似。水果是凤梨，这些都能选。好，还能选一种。多少钱啊？13一个。对，可以双拼。然后小朋友来选一下果粉儿。有这个黄油薄脆、巧克力薄脆、奥利奥肉松，2号。那你呢？你也2号。我吃就你们吃。对，就这样吃就行。你是这个和这个是吧？水果呢？只要蓝莓。来了。多少？上车里了。着急不？他俩会付钱吗？对呀，你不能回家再吃对。这个对了，最好了，回家再吃。那个是加好友吧？对，不太多。忘了。 26一个。大家好，这26。这是想喝大手头的，让你大手一点。
微信收款26元。等会儿给你拿个袋儿。哎，不，大老远的，拉住来的。好嘞。那个车吧，我不敢。别生气，快点姐，我也想快点姐。别生气，姐是挺大了，姐是挺大。来到几点？来到12点半吧。他是那个就是直播间跟你说要来晒大乐。是吗？它不是菊安玉米花吗？它是樱桃小荔枝啊。那怎么能是一样的呢？这多开心啊！啊？那我是记错，但是这个句式我太熟悉了，我以为是一个人。真是不好意思。呀，还录着呢，我忘了啥时候录了。闭眼睛，闭嘴。现在12点半。快了。还行，挺好的吧？做的没有引出大米一半多。再让我拿纸，现在口味不全了，您可以在上面选。哪一个？这没瓜子儿吗？瓜子儿好吃。啊，现在就剩青提、开心果、芭乐、蜜瓜、凤梨百香果、没看着弄吧？蓝莓和抹茶，现在就剩这些味儿了，其他味儿都没了。蓝莓哈。对，蓝莓、芭乐、开心果、茉莉青提、蜜瓜、凤梨百香果、抹茶。13。可以双拼。
这两个你对完了吗？这边有巧克力薄脆，有奥利奥，奶酪。巧克力奥利奥还有啥？还有黄油薄脆、肉松椰蓉。还有肉松椰蓉。有奥利奥有巧克力。奶酪要哪个呀？随便弄吧，弄两个。水果也随便弄吗？你有没有偏向比较喜欢吃的味道？蓝莓吧。榴莲没有了吗？没有了。这都没。13。现在口味不全，你可以看上面写。没有啊。这个是啥呢？蜜瓜，这是凤梨百香果、开心果、芭乐、青提。这哪个青提的？好。13。青提、开心果、芭乐、蓝莓、蜜瓜、开心果。好，稍等啊。只要蓝莓好吧？水果只要蓝莓。没有。还可以放。还能选一种。好。好的好。多少钱？它的是13。这样的是开心果。不是那个，我看青提还要别的水果不？怎么地啊？怎么地吧？微信收款13元。开心果正常配是芒果，还要其他水果吗？要青提。这个果粉要是没人可以在这边巧克力哈。微信收款26元。那没有了。那个被预定走了，我们可以看上面选。然后有青提的，那就要羊皮好。青提有一个。你们没跟他说去，我现在也看不着这点。现在还有一个抹茶，然后凤梨百香果、蜜瓜、开心果、芭乐、青提。我给你拿个袋儿，又一个芭乐，一个青提。好。行。正好见过。稍等，等会儿我给你找钱。我看手套先，要一个开心果。等会儿啊，等会儿。它是。你要哪个？要一个13。喂。那个我导航到我那个车上会表那儿，我导航那个地方和他卖那个地方不一样啊，那海鲜会表。啊？给我来一个。稍等啊，稍等。海鲜会表在外边，我导航那个地方。等会儿我给你开共享，你等会儿啊。行。他要啥来着？等会儿啊，他前面还有两个，青提和。哪个要的多一些呀？那都没剩啥了，你等会儿吧，稍等啊，不一定有哪个味儿了。黑米的是吧？对，紫米的。
紫米是什么的呀？雪糯米就是这边的了，就现在也不太全了。你等会儿啊，这个果啥？青提。都这个。芭乐水果要啥？水果就过季了，你选个别的水果。这个是什么的呀？那是开心果，他要了。啊，都没了是吧？对。要芒果。好。嗯。哎，懵了。你要这个是吧？对。好。然后是一个开心果，一个抹茶。他导航哪去了？他是？我先做抹茶的吧。抹茶要啥水果？好。还能选一种，只要芒果。好。现在还有蜜瓜、凤梨百香果，然后雪糯米没有了，就这仨味了。多少钱啊？给你弄一个。这俩都是13的。啊。他俩双拼还是要哪个？可以双拼配鲜两个。行。果粉要啥呀？这抹茶果粉要哪个？奥利奥。开心果的要啥水果？好嘞，只要芒果、蜜瓜好。您的果粉呀什么呀？要哪个果粉？薄脆。好。没看到放薄脆了。里头有一袋，不是有半袋。我看那半袋是巧克力的呀。你再找找，应该还有。来了。哎呦妈，真难找啊！你倒哪边去了？我这个这儿呢，后边就是。啊，这还有一家。对，这还有一家。一共多少钱？你等会儿啊，等会儿给你算。这个果粉要啥？不是，果粉。巧克力的。巧克力的。啊，这是巧克力。这是奥利奥。奥利奥，奥利奥吧。杨枝甘露加蓝，你都要薄脆是吗？哦，对。好。慢走。
薄荷球、芒果还是要别的？芒果。行。这青柠的好吃吗？挺好吃的。对，它就跟那个青柠味的薯片是一个。包的都稍，好久没吃了。都给你包的稍微大了一点儿。今天正好我赶集在这摆。哎呀，太好了！青年加蓝莓。就给咱装个大袋儿吧。我这不用。不用荔枝，就是要蓝莓就行。可以了吗？要等多久现在？没有了，就他一个就完事了。你帮我来一个吧。哪个卖的好一点？现在就剩蜜瓜和凤梨百香果了，没有说没有选择了。蜜瓜和凤梨百香果没了。对，现在就剩这两个味儿了，其他都没有了。那你帮我来个凤梨百香果吧。小的有，但是现在料多了一点儿，就是只剩有两个料。只剩一个料，他要凤梨百香果。蓝莓不好。凤梨百香果多少钱？13。OK 了。13、13、26、20。哎，这怎么了？带个拜拜。果粉要啥呀？没有。流不出来了，那一口还不如给他的呢。那个预定的那个命吗？预定哪个？你好好想。我都没跟他说呢。帅哥，果粉儿。你选一下果粉儿。果粉儿要哪个？你看这边要什么果粉儿？还有薄脆条粒、薄脆2026松。薄脆。这个。好。全付过了。好。他这个叫什么？直播间里这个啥时候来呀？直播间这个有没有可能不来了？然后咱们不知道他。但是杨枝甘露一直在留着呀。但他不知道是给他留的吧？就他没说，有可能就是。啊，吃个呗。可以收摊了。啥也没了，就剩个蜜瓜的了，还有杨枝甘露。问问他，当时让他说来的时候说让他玉米花。空空。
也没招了。他来不来呀？他这个。对面是卖啥？对面卖玉米饼的，那老火了。粗粮，细做。还有一个，要不要？有。这个刚才直播间说一会儿来，不知道他来没来。这是不是还得哪？没听懂。平时还在那个。我们在胶南引珠那边。你可以加个扫个码。啊。离那边近吗？离胶南那边？那就可认了。啊，没事，下回的下个集那种感觉。你要是2下的话，给他邀请一群里面吧。中吗？谁呀？刚刚这个。中。那个你就剩蜜瓜的了。就剩蜜瓜的了。对。直播间里给我们订了那个吗？不是，我是在看咱那个群里头。哦。那还有个杨枝甘露。要杨枝甘露。对，那这个就不给他了。他直播间里说半天了，他也没来。你看着我啊。多少钱？13。我有小的，有小的。我给你找啊。水果除了芒果还要别的不？来个蜜瓜的吧，一共多少钱？给25吧。看着钱是吧？是我那天周几？周5还是周4问你能不能送开发区那个。哦。